OK， 本轮的双子星合作赛到目前为止就已经全部结束了。今天就这样结束了，太累了吧？那你可以歇一阵，你可以歇一阵，随便整点，随便整点，不行，还是得全力以赴。这比赛可能规则会很刺激。对啊，万一下一轮一次发十个币。好，大家辛苦了，今天的录制演播厅的部分就结束了，但是我们40位选手会面临我们这一轮小考的任务，然后明天的下午和晚上来进行小考的验收以及下一轮舞台的争取。好，大家辛苦了，请老师们回去休息。辛苦啦！辛苦了！加油加油加油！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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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天加油，特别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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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太狠了太狠了，没点料都来不了了，我觉得这节目。加油了加油了！加油！你要见你要见你要见！好，拜拜，胡哥，拜辛苦了，拜拜拜。欢迎欢迎我们各位 rapper 来到我们的小考场地。本轮小考你们需从3个话题中选择一个进行12小时限时创作，要求 demo 时长不超过60秒。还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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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选好了话题之后，要在节目组提供的公用 beat 库中挑选适合自己的 beat 进行创作，小考为现场表演。最终我们的每位歌手会选择2位 rapper 组成3人 feat 参与下一轮的合作舞台，然后是一组的导师选2个人，两个人就3人了，对，一共会有6个人被选。我没觉得哪首歌是我写不来的，但是我的歌我觉得他们写不来，我就是第一。想都不用想，想都不用想，这一轮我就一定要展现，表现欲很强，胜负欲很强，竞争心很强，真的是太想要赢回来了。他们还是比我们多拿了很多币，这就是一个心里面就觉得输在起跑线了，但是他又给我们一个机会展现，那我们就展现，为了我们下一次他选我做一个完美的铺垫。往往就是因为这样的关头才会诞生真正的传奇。接下来的时间呢，相信大家已经有了自己的选择，可以到各个区域去讨论去交流，看看这个话题到底怎么来写，也是给大家一个选择的时间。 Alright， 极限创作的12个小时倒计时正式开始。四元社会人物，早上还在犹豫啊，有点儿，咋了？没那么深刻，你知道吧？人肤浅，不敢触碰这类话题。你哪一个？我在想啊。杂志吗？我不知道。教科书能写啥呀？花花，选一个，选一个。想想，有点难。有头绪吗？没有，你有头绪。再想。哎，是不是咱早讨论好，咱就能早回去创作了？对我来说很简单了，咱直接现场放个伴奏，我 freestyle 的也比他们作品唱得好。安徒生童话，我觉得写安徒生童话也太简单了吧。我偷听，我一直在偷听他们到底有没有货，然后去四处打探军情。就好比打篮球的时候，别人在布置战术，我在旁边凑耳朵。哦，我是有这个信心比他们强的。然后我选的社会人物，我想通过小考这一次机会，好好的跟我们的流行歌手来一次心灵上的交流。那歌我要放了 key， 但是你说到了下午五点钟要上。我现在已经是一个比较被动的状态了。
我只有一个币，我觉得已经在要离开的边缘了，这轮我必拿下。还没 beat 你就能写，我就写一些关键词啊。对，因为我对上一次特别不满意嘛，攒着一股劲儿的感觉。我是觉得这个东西写出花来很难，就是没有一个特别通透的点，就必须得拿出150%的力量，因为上轮我输了，我觉得不甘心。你要觉得哪个最适合你？我觉得我都可以，有次元在我还担心什么？我稳了呀。我有写过类似的歌，再发挥起来就是另一个级别了，对自己的作品是完全的自信，所以静候佳音。演完了之后也不要着急走，在这里再说一下。我也想要，你让我写一个字。我根本就没背熟，我怎么看着读？我也要，但是我没读熟啊，要哭了。Popping 说唱听我的，欢迎欢迎我们的歌手以及说唱推荐官，还有我们优秀的选手们回到我们的小考场地啊！经过这非常非常难熬的12个小时，你们都已经完成了自己60秒的作品。接下来每位选手需要进行60秒的表演。所有20位选手表演结束后，经过商议，每位歌手会选择2位 rapper 组成3人小组，登上下一轮的合作舞台。大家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Yes, sir. 有想第一个要唱的吗？呜、哦，给他点声音好吗？给他点声音好吗 ？Oliver is the boy。我是 Oliver， 然后我是选的教科书，然后我在语文课本里选了一个题目叫《太空一日》，它是杨利伟的日记。对，是神舟五号这个事情，然后我就想象了一段奇妙的旅程吧，然后唱给大家。OK， DJ drop the beat， 都背出来了。是的，他们就要背下来的。哇，要背下来演呀、啊。Yeah， 太空一日 ，Shout out to 杨利伟 ，For all the dream we came to，China stand up，Yeah。我想要飞到太空上面，看看天外是不是黑色，听说有很多的流星雨在天空外面飞过，我想看看小时候许的愿会变成哪颗星，伴我长大那些个传说我总是会傻傻的听，脑海里面想的是星球，此刻只隔着 window， 时间约等于是暂停，定格在了我的 intro。 I got something in my head but this is hard to say， 我想要去 take a picture 然后漂浮在这 space、yeah.让我继续 fly in the ocean， 也有部分没听下来，还可以看手，可以看了。 Baby bring out the ring light， Let me see the stars and the moonlight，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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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Good job good job。 我觉得能把这个去消化成你的主题，然后这样写出来，我觉得是融合的挺好的。谢谢观众。不，你手能抄下那么多吗？我看你这超小哦。可以。因为刚写好的，稍微我怕那个失误了破坏那个意境。好的，下一个就是我的主题是次元，我叫 Kila。 是不是一开头都要说这个来着？可以开始了。哎哟 Let's go on我的，哎呀，我一边创作一边提升绩点，现在有一点头晕目眩，随便的接完整个资源，
Alright, let's go。 在二次元里面打击着怪蛋，就像猫在抓老鼠，我随便一抓变成怪力的壮大化，让女伴盯着我，由你而散发的威力，就连我自己都难以的抗拒。现在你看到我在三次元里在这摆着在这鼓，凑人阻碍我升级吧， It's OK， 掉在空间绝不后退， Double 次元壁我是主角， Cast on my desk No joking， Now we are the way up， 不合群的我只会跟你闪烁，他们都在争取香港冬天看你，并且做出的怀疑的 Break out dimension， 哦，怀疑登场是 Killer Summer， 不知路人是 Lady Gaga， 克拉玛一类的 Killer Summer， 那些关机前给妈妈无力扫码，我 Killer Summer， Q1 的状态 Hexenba， 莫西多利瓦你只给侬那卡赞布陶斯赛公路秀下，呜呜。你说说你的创作的动机。就是平时很喜欢看动漫什么的，所以就挑了次元，就是二次元，因为我有点内向，但是我喜欢在作品里面表达自己，然后里面有写就是在二次元里打击着坏蛋，就像猫在抓老鼠，就差不多这种感觉，就是我觉得在现实里面我有点那啥，但是只要在作品里面我就能起飞了那种感觉。然后我跳 B 的时候我比较奇怪这个人，然后就是我没有合适的 B， 然后就跳了一个他的名字就叫做奇怪的 beat， 奇怪的 beat， 然后我就唱的奇怪了，一点都不奇怪 Killer 非常帅。好，谢谢可爱的 Killer， 谢谢。下一个 And Judge Flashing， 然后我是YTI 加的 Flashing， 然后我选的主题是次元，然后让我接下来帅帅的唱完这首歌，我不管音量大小好不好，走起走起佳佳。I just want a better day than the fame， I won't understand what the day yo， 我能够听懂你说的话，就像我在 freestyle 我也没在怕，二十岁的年龄我增加了更多，就像夜明的烛短的烈烈烈一人年明的天烛，每年把你的每个挡住，哇、wow, ，sorry， sorry， sorry， 贼好玩，我的天！但是我觉得我在做的是我喜欢做的事儿，对，我觉得大家也站起来，我就觉得我做对了。耶、yeah. ！没有做好的事，没好好准备，有点不负责，对不起。这个对不起，属实有点横。你写了多久这首歌？其实很快，15分钟想的主题，15分钟写的嘛。OK， 30分钟写完之后，其他11个半小时你在干嘛？我在睡觉，因为，哎，我也不是找理由嘛，我最近真的很头疼，就是我也在吃药，感冒嘛，前几天也在拉肚子，对，就不是找理由啊，你问的我才说的，要不然我也没说。OK OK， 知道了。Real man， Real man。歌还是不错的。OK， 谢谢，那就选我哈。佳佳可爱可爱可爱。好的，下一个。如果我那边亲手撕掉那幅画，可能在他们眼里恰巧长大吧。就只星空作祟，捧着空。天空作美 ，A little more patience， yeah。 好听，好听，好听，好听。就是我真的，我平时写歌真的巨慢，所以真的有点难受。我昨天我就只睡了半小时，要实在背不下来，我。所以你写了11个半小时是吗？然后跟佳佳相反。我很喜欢你的那个，如果有天亲手撕掉那幅画，可能在他们眼里才叫长大吧。那句讲得太好了，因为其实这是随便 free 那种奇怪的语言唱出来的，所以我觉得刚好可以套上我想说的话，真的太帅了。巴顿，你真的太可爱了，真的给你阳光，你就能灿烂的，对太可爱了。我想看一下红队有没有胆子比较大、觉得信心十足的 rapper。哇 ，Mercy，Mercy， 我叫 Mercy，DJ Louis，Let's get it。
从小到大看我恨的书吧，每个知识点都藏进我的记忆，今年留个真菌感，直面惨淡的人生，找到活着的意义。 I'm so classy， 就像牛顿的经典力学，这个吸引力的秘密，我是孔子的徒弟，仁义礼智信才能走到顶点立地。难以想象伽利略抬头向星空仰望，直至仰上挣脱了对日轨道，成为全宇宙新的榜样。我有诸葛亮的大脑，刘备的情商，实力强的像中国乒乓，我的 energy 像音乐质量乘以思考速度的平方，嘿嘿，所以他们叫我说唱苏格拉底，开始试用我的穷变数。我是你的老师卡卡西，卸下面罩看清我的真面目。八年前离开我的家，发誓我的名字要所有人叫得出。这一轮的题目是教科书，那我就是教科书。其实大部分 punchline 都是大家常规的高中课本里的知识点，然后有两个 wordplay 我藏了，我稍微解释一下吧。就是当伽利略抬头向夜空仰望，视线往上挣脱了对日轨道，成为全宇宙新的榜样。就是伽利略他验证了日心说，所以当伽利略向夜空仰望的时候，终于挣脱了对日轨道，就是我们可以冲出地球绕太阳的轨道。然后第二个藏的比较深的是，我的 energy 等于音乐质量乘以思考速度的平方。这个词你喜欢吧？这个是 E 等于 MC 方。我是说我的能量是我的音乐的质量乘以我思考速度的平方。就是其实上一轮输的心里很不服气，因为 K 哥我们这组我们四个人真的是非常掏心掏肺了，写了我们真的作为一个 rapper 不愿意说的东西。我觉得在当时的现场没有得到观众应有的 respect， 所以这一轮我真的非常尽力，我把所有的 punchline 全部都用我思维的速度把它放进去，非常希望能再有机会证明自己，因为我只有一个 B。 因为我每次看你的文字啊，看你的词的时候都觉得哇会很有意思，对，真正的把很多的想法放在那里面，很帅，真的。我也很感谢 K 哥上一组选了我们四个对我们的认可， respect respect。 这一轮因为是还是人比较少的合作，然后你这种类型是比较圈内的一种说唱类型，我不知道大家合作会不会就是不知道该怎么跟你合作。大家的水平都是在一条线上的，如果有一个人特别突出，那我们肯定不会觉得这首歌它是一首很融合的歌。我们要的最好的演出就是融合在一起的演出，而不是谁能突出谁不能突出。我在这个舞台用了一个这样的方式表达，那下一个舞台自然有下一个舞台的方式了，因为我思维的速度的平方乘以我音乐的质量是我的 energy。 好的好的好的，下一位老师们好，我是李棒棒，我今天给大家带来这个歌也跟数学有关，我这个歌名叫圈儿，我们开始吧。哎，我在这节目都混了两期了，你们说我今年能出圈吗？怎么才能出圈？要不我算算吧，魔老师有纸和笔吗？ OK， 我算算。一轮唱了个绕口令，勉强通过加上。第二轮化身杨戬，输给了朱静熙，我加上。第三轮手里就两个币，没得到 MVP， 我加上。这次我出圈的概率算来算去，渺茫。正风气，这个地方需要来点真东西。我们从来就是不知道战争的奥秘，但是我们不爱用计算器。你们能够听到那些叽里呱啦听不懂的歌词，帅吗？你们全都去，我们就站稳了圈子，还根本不停止，就像是圆周。3.1415926535出现收满追个咱们的43385993093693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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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9
以是时候告诉他们什么叫真正的教科书。那个数字全念乱了，我已经背了一晚上，我写这个歌写得很快，光背这个数字背了好几个小时，还是忘了，对不起。没有没有是吧？根本听不出来，根本听不出来。Yeah. 反正我们也不知道。Yeah, 我觉得李棒棒这首歌真的刷新了我对你的印象，
这才是说唱听我的该有的水准，我觉得。然后你一开始就提到了一些比如说出圈啊这些东西，反映一些现实的事情，我觉得这个真的很棒。然后你的编排啊什么都是非常好的，就是很完美的一个舞台。然后后来你的梗啊什么都有 nice。 谢谢聪哥，棒棒的。我很喜欢你，就是我觉得你是一个会被记住的 rapper。 因为其实我在来之前呢，像法老的东西啊我都有听嘛，你们都会用一件事情，戏剧化的反讽，而且有时候看你们的那种反讽其实是有很深的含义的。 我欣赏那种内心的愤怒可是转成反讽。你会被记住的，请你能够坚持这样的风格。 OK 了，谢谢 K 哥。 OK 下一位。 Hello 大家好，我是飞 Eleven， 然后我今天选的主题是次元。我觉得现在我跟我的家乡有一道次元壁，所以我很想念我的家乡，我就想把那个次元里面的东西说出来耶。加油。稍等一下，克群老师，我看一下歌词。哇，对对，其实你可以拿着唱啊。你要不要拿着唱？可以，那是 OK 的。一，一。哎，我把给你的玫瑰放在了便利店 Sorry my pretty Jane， 我要去拯救世界，多点勇气给我 give me a hand。 如果是场梦的话，我醒在初中课堂，醒来在烹饪社团，奇怪过了三年，记得长大是受主意，买了一张机票出差，发现世界比房间还无趣。偶尔会纳闷气氛和那会儿不一样了。哎，朋友说了我一顿说都得大了，还怀念初一上车，我说只是羡慕那会儿秀。他笑着说到那会儿我声音像鸭嘴秀的，你看给他一点乐子就已经把他嘴溜的酸我，但是老地方等我晚点一起弄个玩过。感觉你今天上来状态很好，之前其实大家都会觉得你只会有一些 flow 上面的一些技巧的一些秀，但是呢现在这首歌我觉得你的歌词写的真的很好。谢谢老师。下一位。哎，各位老师好，我是来自 Freel 的早安。Let's get it。 Lofi Production。 同学们，这学期要搬进新的教室，新的校服，新的学生，会有一点造次，他们要你小心混乱，有我们主定的造次拔不掉，最近一年最无形的造次。别再飞飞飞立立立这种感觉，但我仍然在继续。我代表 free out 的骄傲，我最后再送给大家一个小微笑。要看不同状态，你别朝这儿看，听 boom bap 你得听二万。我有个问题哈，我知道你是学戏剧的嘛，那通常你在舞台上说唱的时候，你会认为是你自己，还是你会把你自己放到另外一个角色中？我刚开始做说唱，就是因为我在不停的在跑每一个剧组，每天都是不同的角色，有时候会分不清自己是谁。然后做说唱的时候，我感觉这会儿我是我自己，我说的话有人愿意听。但后来我又发现，其实你在舞台上变成另外一个人，你说出来的话可能更有力量。所以现在我已经协调好了，我在舞台上我做个演员，那我也是我自己，我很骄傲我演出来的角色跟别人演出来的一定不一样，就是我作为演员和 rapper 我都很自豪。那我的第二个问题是，如果我们在场的这几个人让你选，你最想跟谁合作？我想跟龚老师您。为什么？因为上一轮你会演戏啊，你会带入角色，那个是我的老本啊。虽然我知道 K 哥也是有舞台设计，这是我很喜欢的，在舞台上去演一个不同的人，超爽的。我觉得是很好的，希望你能够坚持做出自己的风格。好，谢谢。下一位 Leo Duck 小鸭哥。耶耶，我看到小鸭哥就很开心，不知道为什么。因为我现在有点紧张，我想多聊聊天，我们缓解一下。你参加那么多节目，你还紧张什么呀？因为我是一个参加很多节目，每一次只活了一轮，但是都成为那个节目封面的那个人。
但这次我存活了一轮，所以我已经觉得很满足。我选的是社会人我，我觉得我想表达的就是我们可能就是生活中一些非常平凡普通的小人物，想要立志去证明自己的过程，虽然这个过程会有点累，但是我们从来都不会放弃。 OK， 来吧。就算没人说他秀，他们只会觉得他在窝里斗，但你要相信阳光总在风雨后，在绝望里流浪，内心别空荡，努力摆脱在阴影里流放，这一生要作品能流芳，不为了些流浪，如果生活像萧何，那谁又来做我的刘邦？那又何必再报仇，冤冤相报何时能到头，不过是情绪在作祟，现实的自卑感在孤独的夜里火上浇油。我很稳，我每次一看到小鸭哥就很开心，然后前面他唱歌的时候我就一直在笑，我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到后面就是突然就是觉得很难过。我不是难过，我是感动，因为我觉得有人能够懂我。我觉得我曾经我说我玩说唱，但是我其实一直在被说唱玩。就这个月我认识了这么多帮兄弟，他们所有人说的一句话都是，我原来确实把你当个傻子，我也骂过你，但是我跟你相处了以后，跟你真正的交往以后，才发现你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人，每天早安都在鼓励我，这也是我现在这么有自信还能为大家回来的原因。对，现在所有选手已经表演结束，小考暂时告一段落。辛苦了，歌手与推荐官要去休息间讨论每个人的选择名单。OK。来，每个人选两个人是吧？对。最后那个小男生非常好，这个我觉得可以 pass。我真的，他台上绝对架不住。对。他是明白这些东西的，但是他要在舞台上呈现一个秀的那种是远远不够。OK 了，不纠结了。我选的佳佳跟十三。你选他们两个的话，在我换的绝对给你拉满，绝对又是最 fresh 的东西。我心里一块石头放下了。他说的话跟那个廖丹是可以弄的，那个没问题的。那我觉得这样子思路就清晰多了。这是我的首选，这两个人。那很好，很明确了。我想要让他一个可以讲他想讲的话的歌。对，你这绝对是个明智的选择。要不就他吧。他的旋律、说唱都可以。他们讨论的可真久。你那谁会不会选？那我选你吧。我也配。我都念了还。我觉得肯定会选小鸭哥，棒棒肯定有一个，肯定的，郭老师肯定选棒棒。耶！经过短暂而又激烈的讨论，我们现在所有的歌手和说唱推荐官已经回到了考试场地内。20位的 rapper demo 表演已经全部结束了，5位成员也经过了短暂的商量，现在应该有了自己的结果。现在我需要3位歌手依次公布自己最喜欢哪2位选手的 demo。 首先有请的是单依纯，说出你的选择。我这次选择的其中一位是我选择有点期待吧，单依纯懂我在表达什么样的情绪，他从我的可能就是那些五音不全的嗓子里面，他觉得我的经历让他感同身受，所以我觉得这一个小 demo 这个出行让他感受到了。其中一位是 Faye Levin。还有一位是小阿哥，是老朋友了。哦，老朋友应该有很多，是哪个？
小红、小蓝、小白，小红、小蓝、小白。回来了，玉姐。Rabby， 他就综合素质很高的，说的唱的都没问题，然后再加上他自己在舞台上的表现力也很好。就好像无意义的在这圆周率般无限交换，前六位或许足够准确，后面的数字却毫不相关，其他像数点后无限重复的套路，我默契的盲猜也比那些陷阱更能把你套住。那个对，其实就是我们一起讨论出来的。Red B 的旋律、说唱都可以的。嗯，我觉得我还是很喜欢他。如果你要做一首可以留下来的歌，我建议你是选 Free Eleven， 因为他的词好一些。单依纯声音很有故事感，所以我觉得他跟 Free Eleven 会有火花，因为 Free Eleven 的词是我今天看到的最喜欢的一个词。我没想到，就姐你能选我，我就很荣幸，我会好好发挥。我有想过会是这么一个搭配，但没有想过就是我在这个节目里有一天能跟 Fee 一起做一首歌。呀、yeah, 再赢一次吧。Yeah,let's go。感觉带回来两个保镖。是。酷。接下来客群。请客群发出你的邀请。小二哥。小二哥。小二哥。哦、oh. hey.因为我刚才听你讲的东西我实在太感动了，我希望让你把你的想要说的话在一首作品里面说完。小阿哥就是他真正专注在他自己想要说的心里话的时候他就很帅，他今天在表演的时候他所有的那种表情，那一种挣扎，那一种希望被听见，那一种被社会啊被梦想摩擦的感觉，那个是很迷人的，他在他的世界里，他在他想表达的东西。另外一位，还有 Murphy 老师 ，Murphy， 乔帮主。对我来说，乔帮主是有无限的可能的。他原本就只想做炸的东西。首先，我需要向大家承认一个错误，就是我在说这一个方面的。其实是不在词上的，可以理解为在声腔上面的东西。你原本想要在这个60秒给我们看什么？因为就是怕别人听不清楚，然后说我鸟语嘛。I wanna be a big boss, nobody do like me, huh, 不自己标准 ，big rap 就是什么的屁。你刚才想要表达其实就是我不想要让你们觉得我只是个声音的机器，我只是个九官鸟。如果你能够把这个核找到了，你的炸就有了力量。我们聊完最后的时刻，我知道它是有可能的，因为我觉得你们有一些心里话想要讲，我也有，我觉得我们是可以合起来说一件事情的。在你们刚才每一个出来表演，然后你们的文字还有你们的 talking 里面，我觉得有一些东西我们可以一起说的，就是这样，所以找你们。对，我不知道会怎么样，对，因为跟我很有可能会输，但是我觉得我们输得很值得，因为我觉得作品没有输。Yeah, yeah, yeah, 没输。下一个加油。接下来龚老师。我今天心目中的非常清楚，就是两位。我就是想跟早安，还有 PC， 这是我的首选，这两个人。我一个人只能跟两个说唱歌手合作，所以他们两个人要能站得住那个舞台。啊，早安的歌是很活泼、很积极，他的歌词、他的副歌，我觉得都是比较好的。同学们，随时起要搬进新的教室，新的校服，新的学生会有一点造字。小李，因为他第一次站在舞台上，我就想跟他合作，永远给我的感觉都是胸有成竹。毛流和对立勾连起人的思维殿堂，伫立在殿堂中心，我试图眺望的远方，沉视着过去触不可及的篇章，没有一帧画面多余，就腾出空间给幻想。我打开天窗，让每一个人玩着 freestyle。我记不歌词，因为12小时真的太少。可能今天他在现场，哪怕他不熟，但是他站在那里也很松弛。我现在心里有点啊，我
是觉得我跟龚老师身上有一种连接，我觉得我们可以整出好的东西来的。首先，我们要有请胡彦斌走到考场中间。Sir， 很高兴又有机会可以跟大家合作。那这一轮的话，我想合作的是，我有两种方案啊。第一种方案是 AJ 加上 Dava， 然后还有一种就是张子豪加 Esquire， 玩走心的，玩走心的，玩狠走心的，玩狠的，我觉得没问题的。我觉得还是主要以整个秀为主。对啊，我们就不要整得太糗的那种。我想合作的有一位是在我上一次合作的中间的一位，我觉得 with Oliver 吧，因为当时他们拿 B 嘛，应该是他们两个。我觉得胡彦斌老师会选我吧，那就 with 吧。胡彦斌老师特别喜欢 with， 我能感觉得出来 ，with 太稳了。我是这样去思考的，我希望你们也可以知道，会选你，就是他哪个方向，会吗？那我觉得他挺喜欢这一轮的话，对，他还特意说了有一个之前合作过的，我想哦，来了，我就感觉他想再跟我一起做一点猛的东西。我想合作的是 Wiz， 我选择的是 AJ。我觉得今天小考 AJ 表现挺好，我最喜欢他的地方就是他的声音和他对于音乐的理解。然后另外一位是新朋友打斗，耶，加油打子姐，耶耶。今天其实达瓦给我蛮多的惊喜的，很正，是我想要的打法。我说可能大家都想玩一些炸的烈的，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就玩一点轻松的，现场有一些互动，有一些舞蹈的动作，那就还挺有趣的。不想去就是强碰强硬碰硬这样，所以我就想到了是 AJ 和达瓦。我觉得选他们两位的话，其实痛调已经出来了，我觉得那个痛调就是一个比较有范儿的，比较正的，然后想要去玩一些年轻人该想说的腔调的。两位表达一下自己的一些想法好吗？达道先来。谢谢老师。不谢。太可爱了，我的妈呀！我也要先谢谢老师，然后我会尽全力，然后在作品去付出，只要我可以付出的能力，我都会尽全力，然后也去学习。服的服的，选不选都是服他的，确实。裂开，行吧。我心态崩了，我好烦呀。就胡老师还特意说了，说我要选一个上一次一起合作过的，然后他没选我，然后就把我留在了那里，也行吧。下面有请歌手尤长靖到考场中间。尤老师第二轮一定要选两个，不管是表现发挥，然后那种魅力或者经验应该都很稳的两个选手。这一次主要是想呈现一个好玩一点的舞台，然后不一样一点，跳跃一点的，所以我选的人是太帅的花。花在我内心当中是会发光的一个选手。给你的爱，爱是不变的青睐，过去到现在，青春不能重来，总被你卖。爱到不行的 say bye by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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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一位我想选的是廖丹。哦吼！加油加油！
因为这一次还是想玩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所以我想跟他们待会去讨论我们这一次可以呈现一个什么样比较特别的舞台。拉胯是不能拉胯，玩就是玩，但是赢肯定是要赢的。谢谢尤佳宁老师，然后我会努力蹦起来的。我会进入超级认真模式。加油加油加油。恭喜，太客气，恭喜，谢哥，谢谢，不能拉胯，给你惊喜啊。现在要请静熙到考场中间。我有个问题想问佳佳，如果明天就要表演了，你今天还是有点不舒服，你会怎么选择？如果再让你选择一次，就是会更加努力地兑现自己的天赋吧。对，说得好。然后还有个问题问你，你在那个 VCR 里说双子星拜拜吧，那如果我再跟你招手你还来吗？我没有说拜拜，我说换人，赶紧把我换过去吧。你是这么说的吗？是，我是说换人吧。双子星呢，换人吧。我说换成我吧。那欢迎你。对，谢谢。所以佳佳成为了朱静熙第一个选择的 rapper。还有一位呢，他的词真的就是在前两行就已经打动我了，我就没什么好说的，就是十三就是在短时间内他就能够做到非常稳定的发挥，这点我觉得很难得。我觉得两位搭配起来应该会很有默契，我也很珍惜每次舞台的呈现，也希望每次舞台都能够是打动别人的一个舞台，所以我相信两位的能量加在一起是能够做出一个很打动人的舞台。对，他们这组应该能蛮出货的。对对，好羡慕啊，第二次了，第二次空落落，我旁边空落落，完了，阴谋了，这很阴谋。好，现在我们没有匹配成功的14位选手，你们仍然有机会，因为在下一轮每支队伍都会有一位说唱推荐官下场。什么玩意儿？现在你们两位说唱推荐官要商议一下，这一场还要有一位下场去挑选出你们想要的两个 rapper， 帮助他们攒星，然后我们也下一轮比。是的。哇哇，合作舞台啊，这就是一个新的惊喜。哇哦，这个好。所以柯总、谢老板，难题来了。你上，我上。你上吧。我上。你先上吧。行。我跟你们。你要来啥？你要来造的吗？我肯定造的。造的。但是我得找两个稳的。反正我心中哈，你提几个就是没上过的，我觉得是可以的哈。你要造的九一个，坎迪一个，何克林一个，上过的稳的都多了去了，是 Oliver 是吧？这邓典果这崔敬宪啊是吧？我挑人的标准，一个是他的说唱技术是强的，而且另外一个必须是要有经验的，而且他们能够呈现一个稳定的舞台，我们的磨合不会需要很长的时间，或者说需要很久，就是以这样的一个方向去想。来吧。好了，老舅，这位说唱推荐官到底是谁？让我们直接把他请上舞台。这次要下场帮助大家攒星的就是我们最 swag 的蛋壳柯总。
我们 rapper 应该用最 hip hop 的方式选出你最喜欢的选手，带他上台。我这个肯定没问题。何总，快想想我第一轮，快想想我第一轮，何总，何总啊！何总做肯定是做那种炸的，何总想想我90秒的表演，难道还能有比那个更炸的吗？何总，我不是想要B，就太想要一个能跟何总合作的机会了，就太想要了。我觉得我的机会来了，因为我知道自己在这里是一个什么水平。其实说实话，我来这个节目，我就是很想跟说唱推荐官合作，这是我的最终目标。我对我自己的音乐，我对我自己的舞台，我是有自信的。啊，大哥啊，这个机会太……我这谁要是被选到，真的就是真的，也没有说就荣幸，真的就哇！一个是Oliver，Oliver，你真的技术是很扎实。而且我觉得奥利弗再来参加这个节目了之后，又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更多的可能性，所以我很期待他后面的表现。好，另外一位是另外一位是坎迪，坎迪，坎迪去年就拿了4强，他的技术和他的能力，我觉得是不用多说的。那今年来，我觉得他不管是从形象上、从状态上、从他的表演上，都有一定的进步。所以蛋壳也可以带着自己挑完的两位 rapper 回到自己的座位。可以。你有没有想法了？我觉得我可能会稍微适合一点。好，可以，可以，那我来吧。这一场决定下场邀请其他 rapper 一起合作的是说唱推荐官法郎。哎，我两个一起说吧。我要 PK 和 Justic。在选人之前，我有了一个大概的想做什么歌的想法，他们都有各自适合的点。Justic 他很会写故事，而且他的三押很多，他很丝滑。然后 PK 他的 vibe 就是特别的新，会觉得他很出其不意的，他又会唱旋律。我希望我接下来的舞台不会让大家失望，谢谢大家，加油。我也不怎么会说话，如果。哎，不会说话就用音乐来说话吧，下一次舞台见吧。恭喜8位选手在本轮小考中突围而出，可以登上合作舞台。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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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剩下的选手们啊，也一定要打起精神，因为接下来还会有更多的考验来等待我们，好吗？加油！想赢我们这首歌还是挺难的，没有人能拒绝一首这样的歌，特别想赢，我是有信心可以的。今天是我们3人 feat 对抗赛。兄弟都能走起来 ，Make a beat 先到我兜里来，不管他是慢的进，又在蹲里，你 we gonna be like Kobe right。1 2 3，穿着我爱上的 T， 要放你所有的屁，看见了你我的 charge， 我不会听 R&B。我才想起自己才刚过了18岁的生日。虽然我们终将老去，当时的危机。你叫我 darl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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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rling， 是不是红红？你是我 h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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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ney， 我的爱是什么？再没鼓励我，他的头这样就会看到我流眼泪。这个世界吧。他们三个人化学反应非常好，很高。
搞几个新嘛。豆哥非常帅。倒计时开始。龙哥，蓝色，蓝色，再来点。怎么说？就是。他把他心中的那个唱出来。特别想帮他们赢。我觉得歌没输。